DQ200两个常见问题，一个是羊叫，一个是仪表上 D 档和这个小扳手啊交替叫死亡闪烁。这两个病啊都是 DQ200血液里流淌的病，就这19年帕萨特啊它也不例外。羊叫啊是这个飞轮盘里头这个弹簧啊变软了、疲劳了，出现的这个羊叫啊。离合器出现问题之后啊，是爬坡的时候出现抖动，一档或二档特别明显，这是一般都是离合器出了问题。然后所谓的那个死亡闪烁啊，就是变速箱的故障灯，它是什么问题呢？机电单元里边泄压了，出现这个档位挂不上，识别不精准，提示你尽早进行一个处理。